跑哪儿去了？元宝，两个乱的。这长得也太可爱了。等元宝，等元宝，你个撒娇，你还压死我呀！太开心了吧！来个按摩，入狗，走。送我一身的水，都干一半了，这样我就没水。来回的都不带歇的。完了，这个死元宝又跑哪去踩口水沟了？谁敢闻这个怀的？哎，你怎么呢？谁敢闻？谁敢闻？就是觉得。